長車或短途，或者不可給你說，誰若試過戀愛都必失過了。流汗或軟化，熱水敷好鉸剪，平復過去方法卻是能自選。如果不可改變面貌，就換個新髮型。憑着那適應力，叫做年輕裝了便洗一洗。你還年紀細，從沒眼淚與污泥，沒法我證實心痛便剪一剪那條情感線，無謂駁着掛牽，要看前面。如失戀未可免，無謂看最壞那邊，越去撥越寧願將你煩惱撕一剪，角色已可改變。誰也有種